这是我兄弟，10年前为了救我，脑袋被驴踢了。现在我去哪儿都带着他。是呗。我没感，我刚想说我没感觉，不是，我换个鼻孔试试。你这笑的，你有病吧？哦，对不起，也不知道在笑什么。来了来了，大胆！你说我这个鼻子比较敏感一点。再换个鼻孔，戳。吓我一跳！闭眼睛没？我能闭。是啊。又来了，没闭，我看见了。成功了，面珠子也没出来。把纸巾搓成这么尖。得意。